洛杉矶县、洛杉矶市、长滩市还有加州社区基金会日前是携手合作，在洛杉矶市中心的 Kennett Hall 行政大楼正式启动了2020年人口普查。这场活动配合2020年人口普查第一天正式开始统计，和美国联邦人口普查局寄发信件给全县的家庭，鼓励他们通过网络、邮寄或者是电话踊跃的参与人口普查。美国人口普查得到的统计数字是用来决定今后十年该州在众议院的席位数目，以及联邦政府补助该州的地方社区款项的金额。地方政府用人口普查来确保公共安全，还有筹设新学校以及医院。今年的美国人口普查，请您一同来参与。人口普查是每十年才做一次的，然后它是关乎于我们未来十年的资金、福利，所有一切的来源的依据都是关于这一次的人口普查。无论你是什么身份，我们都要参与在人口普查。今天开始起，你就会收到一封邀请函，它里面会有教你怎么上网去回答它的问题。网上有十二种非英语语言，如果你们有任何的语言的障碍或者有问题不会上网，都可以来我们亚裔青少年中心，可以来我们华府服务中心来找我们寻求帮助，我们都会在那里帮助你们。人口普查，我们都参与。洛杉矶县2020年人口普查正式启动，部分洛杉矶居民之前在洛杉矶市中心的 Kenneth Hunt 行政大楼参与支持人口普查活动，期望透过人口普查来确保公共安全和筹设学校和医院设施的经费。地方政府与领袖也鼓励居民均参与支持人口普查。天下卫视洛杉矶采访报道。